星星，你快看，我这儿有一盘草莓，想不想吃呀？想吃。想吃呀，就得帮我把这些形状拼图拼好才行哦。好吧，现在我就来拼，先把最大的花朵放上去，再把黄色的花朵也放上去，接着再把蓝色的花朵也给它放上去。这是绿色的花朵，我要把它放上去，最后再把橙色的花朵也放上去。下面我再来拼这个圆形拼图，先把最大的圆形放上去，再把黄色的圆形放上去，蓝色的圆形我要把它放上去，这是绿色的圆形，我要把它放上去，最后再把橙色的圆形也放上去。最后我再来拼这个五角星拼图，先把最大的放上去，再把黄色的五角星也放上去，这是蓝色的五角星，我要把它放好，这是绿色的五角星，我要把它放在这儿。不好了，五角星拼图怎么少了一块呢？不行，现在我就要去找一找。先打开这个粉色的洗衣机，看看里面有没有。没有。再打开这个绿色的洗衣机，看看里面有没有呢？还是没有。最后我再来打开这个蓝色的洗衣机，看看里面有没有。找到了。现在我就要把它拼好。看，我已经把拼图都拼好了。现在我就要来吃草莓了。对了，小朋友们，你们喜欢吃草莓吗？